而且我接下来想问说，在你真实的人生当中，真实的来到你生活当中的人当中，有谁是对你改变和影响最大？我想这个改变应该是持续的，而不是某一刻。这个人是我的妈妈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我觉得我妈妈是一个非常非常坚强，甚至可以说是非常伟大的亲。可能这是我第一次在公共的场合说，其实她的身体一直不是很好。所以在生活当中，他需要有很大的勇气和非常非常乐观的态度去面对自己的病痛。当然在这件事情上我也非常的惭愧，因为工作的关系我有很多的时间去陪伴他，但是这么多年将近30年的时间，他一边受着这个病痛的折磨，然后一边去积极的面对生活。其实在他身上我得到了很多。其实胡歌的孝顺也是我们所有人都非常知道的，而且我想起来了，你曾经在一次我们的访谈当中有提到过，在你生病的时候，你都会陪你妈妈出去买一台钢琴，你可能自己都忘了那个细节。是有一年她过生日的时候，我买了一台钢琴送给她，因为这是她少时的一个梦想。而且今天因为说到了10年，然后我就想起来，胡歌一定也记得。10年前，在2007年的夏天，胡歌在受伤之后第一次面对媒体，然后上了晨晨全明星，然后我们很深的聊了一次，然后让我留下很深的印象。而且我还记得，我不知道你自己还记不记得哈，那时候你跟我说，出来之后会有一点点紧张面对媒体，而且忽然会有一种想收拾好行李逃跑的感觉。其实2007年复出的时候，我并没有做好准备，而且那次采访，说实话我内心是非常抗拒的。可能是因为离开镜头太长的时间了，而且在整个恢复的过程中，我一直是一种不自信的状态。也是一种对未来非常迷茫的一种状态，然后在我没有做好准备就要去面对媒体面对大众的时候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但是那一刻我又知道我必须要踏出那一步啊，因为大家都在等我，我有这个责任。我那时候没有为难你吧？没有，我记得那个时候但是我晨晨就像一个大姐姐那样，不是年龄的意思，就是她一直像一个大姐姐一样，给了我很大的宽容和包容。但是那个时候你记得你说了一句话，然后其实我今天回想起来那句话，我觉得你之后所有的成功，你演绎的角色有那么的深度和厚度，都是在意料之中的。你那时候说，其实和死亡擦肩而过，给我最大的收获是觉得物质和名利都没有那么重要，更重要的是内心的世界。对，我觉得他有那个时候就超成熟。可能就是人经历过一些极端的环境或者事件以后，他会想的比较多吧。然后我也那个时候有更多的时间去思考。可能那种说法会比较大，虚无缥缈。但是回到工作上来说，我觉得其实每一个演员，还是需要有一定的使命感。就是说，虽然我们所身处。